肚子很饿，想不到要吃什么，然后决定来拍一个日本的便利商店开箱，然后等一个人回来跟我拍，等了半天，半天啊，小弟弟。哇，做人要有耐心才会成功。耐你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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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耐你妹。我昨天来到 Family Mart 了，现在已经是晚上差不多整九点多了。Hello YouTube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Cody。今天人在日本大阪的其中一个 Family Mart， 然后今天想要来拍一个日本的便利商店开箱。之前应该看过我在台湾的便利商店开箱，很多人都知道，其实便利商店在每一个国家是一个文化的象征，就是他们的便利商店可以很具代表性，就好像泰国的便利商店，猪肉饭啊、猪脚饭啊，一大堆的鱿鱼啊，各种各样很好吃的零食。有来过日本的人应该都知道，日本的便利商店分为三大家，就是 Family Mart、Seven Eleven， 再来一个大家可能不这么熟悉的叫 Lawson。 目前为止我只看过在日本跟泰国的 Bangkok 有，所以今天我们最主要会去的就是两间，就是 Family Mart 还有 Lawson。 Seven Eleven 可能下次再去。拿单子什么？要买这么多啊？真的要买很多。我的便利商店开箱你没有看过吗？我今天尽量不要什么都买啊，因为真的怕我们吃不完。这边大致上都是一些我觉得台湾可能也有的红茶、奶茶之类的，然后下面就是 sushi。来到日本，应该没有人会想要吃便利商店的 sushi 啊。这些我都没有吃过，我都不知道这些是什么来的。其实，我也比较喜欢这个，想要 try 这个 cheese 啊。感觉它比较好吃。日本的 sandwich 哦，跟我们马来西亚的不一样的，怎么？那个味道不一样的，这边的比较好吃。我也不明白为什么，但这边的确实比较好吃。我们拿一个 try 看。这个是什么？烧玉子，还是蛋奶的来着？我还没有 try 过。打了。应该很多人吃过蟹肉棒哎，这个是日本的蟹肉棒，看它几大条嘛。别。哇 ，cheese， 感觉你吃 cheese 吗？吃啊，这个好像也是 cheese cube 哎，我拿这个。我为什么会选这个？是因为它是 Meiji brand 的 ，Meiji 的巧克力很好吃，同样 brand 的，我觉得应该差不到哪里去。所以这个 cheese 也是不会差到哪里去。因为你最喜欢的奶茶，珍珠奶茶。哇，便利商店里面卖奶茶啊？可以 try 哦，可以 try。你知道上面这一排啊，它的意思是说，你只要喝这样一小罐，你就等于吃了一天的蔬菜，算方便。所以如果在日本，每天喝，这样我不是很健康。我们今天要补一补。是。这个呢 ，OK， 还有这个。然后我们可以买一个 ice cream， 你知道在冷天最爽的一件事情就是吃 ice cream， 因为你 ice cream 不会融化的，你走在大街上面可以慢慢吃，不会融的。日本还有一个很爽的地方，这边。酒这么久，随便啦，只是要给钱呐。我操，兄弟，我准备啊，兄弟 ，spicy 红回归 ，spicy 红回归。我跟你讲嘞，陪这个老人家买东西真的是西北的累啦，因为他真的非常的磨啊，这个老阿妈真的是。是阿妈，是哎。看起来好像好吃，就是布丁哦，布丁上面好像有 cake 这样的东西。还有什么？你还想要吃什么？真见 Family Mart。那我等我买下来先。这个我将推荐给大家。哦，我看你买过了以前。这个是超级棒的。没有很香啊，没有很香，不懂好不好吃哦。辣是肯定辣的了，我跟你讲，肯定是辣的。日本讲跟你讲辣，就是辣的。高兰茶分是辣的。我是一个非常喜欢鱿鱼丝啊、鱿鱼的小孩子，所以看到鱿鱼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要选一包鱿鱼来吃。这包比较便宜，这包了，最近有点穷。OK， 买好了哦。日本的便利商店不便宜耶，这次买一下3000多yen，其实蛮贵的。就是100多块马币。对，我们是要去罗森啊，还要去罗森哪了，哥？对啊，你懂我们拍这个吧？拍了多久嘛？拍吧，去罗森，因为很多东西这边买了，去罗森看。没有，你这个老安哥，不管买什么都是这样久了。听我讲，去罗森是看一下罗森有什么东西我们这边买不到的，我们去罗森看看罗森有没有。哦，そうですね。哦，すごいですね。我们现在走着路去罗森的路途上，我们可以先吃一次我们的 ice cream， 在大街道吃才不会融，小弟弟，你会不会？很冷，你懂吗？这个老安哥真的是啊。喜欢那个奶味嘛，对不对？我喜欢。哇，它奶味很重，好吃，很好吃。IKEA 的是也是这样子的。对。IKEA 的也是奶味很重。拿来啦。给我咬很大一口。嗯，
它很 creamy。比如大家，首先我们现在来到罗森了，罗森就是日本的三大便利商店之一，就是它也是龙头老大来的。外国人可能比较不知道罗森。外面温度三度还是四度之后终于回来了。再次跟大家自我介绍，我是肉，我是条，我们是肉条。来，我们刚买这东西，可以吗？可以了。好，跟你讲，我每次看到这个我就特别兴奋。来。终于吃晚餐了，终于吃晚餐了。你这个小孩子刚刚还有去吃东西。我们先从炸鸡，我们先从炸鸡开始好了，因为炸鸡是热的。Family Mart 跟 Lawson 都有一个很出名的他们的热食，就是他们的炸鸡。所以我今天特地买了两个不同的炸鸡，我们今天要来 compare 一下，到底是 Family Mart 的炸鸡比较好吃，还是 Lawson 的炸鸡比较好吃。Lawson 我只买了炸鸡跟他的牛肉可乐饼。这是罗森的炸鸡，还是没有办法需要来称赞一下 Family Mart。 这个是罗森，你看它包装吗？它包装就长这个样。然后这个是 Family Mart 的炸鸡，然后它怎样开呢？那你就可以这样子拿着吃，你的手就不会弄肮脏。对，你看日本人的底赞真的很有巧思，他们很 convenient。这个就真的是他们比较注重细节。哎，我发现罗森的 Family Mart 的炸鸡颜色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先来试试罗森的。McDonald's I am spicy goreng， 颜色都很像。McDonald's I am spicy goreng， 台湾的观众应该不知道。马来西亚的麦当劳有一个套餐叫 spicy I am goreng， 就是辣的炸鸡。这个吃起来味道根本就是一模一样，很像。它有肉质的，不懂看不看得到。Family Mart 看过去就不像 McDonald's。对，因为它颜色比较不一样。它像 KFC 多一点。我有预感它会比较好吃。它颜色长得像 KFC， 味道也有一点点像。我觉得两个都好吃，就是两个都蛮 juicy， 口感都很好。然后这个可能会软一点点。马来西亚观众应该都知道 McDonald's 的 Ayam Spicy Goreng 跟 KFC 的鸡肉差别在哪里，他们两个都好吃，但是有一些人是喜欢 McDonald's 的 Ayam Goreng， 然后有一些人是喜欢 KFC 的 Ayam Goreng， 不一样的。他们这两个都不一样，就是 KFC 跟 McDonald's 的不一样。OK， 这样打分啊， Lawson 的跟 Family Mart 的你分别打分。 Lawson 的我会给7.5分，然后这个我会给8分。我是 Lawson 7.5啊，这个版本。吃完炸鸡有点口渴，先来喝一下饮料。一日饭野菜，意思是这样子，一个包装等于我们成人一天所需要的营养成分。然后我们两个都是那种，尤其是 Angeline， 她不吃菜。我有吃，现在有吃。她最近有学会吃菜了。然后我也是那种比较少吃菜的，所以我们很需要这个。看起来像 carrot juice， 味道很像。就是。又选，我宁愿吃菜，我不喜欢喝这个。现在那个味道就是各种蔬菜加牛奶，然后你 blend 在一起，我觉得还蛮好喝的。它的 juice 100% 都是蔬菜，难怪我不喜欢。OK， 接下来 sandwich， 为什么买 sandwich 呢？因为我很爱吃 sandwich。我有问我的朋友，因为之前当过空少嘛，就是蛮多朋友时常在飞日本，他们跟我讲，日本 Family Mart 的 sandwich 跟马来西亚 Family Mart 的 sandwich 不是两回事，这边的好吃很多，有没有那么夸张？吃了就知道，里面是蛋跟 ham。真的是比马来西亚的好吃。他讲形容这个感觉，他的蛋跟他的面包是咬下去的时候，你觉得面包跟蛋在你嘴巴里面会有分开的感觉。我觉得马来西亚的可能是我平时买的，他们放太久还是怎样，我不知道哎。那个是吐纳的，怎样？好吃。这个是吐纳好吃。你要我硬是讲一个差别的话，可能真的是因为天气关系，或者是冰川关系。马来西亚吐纳有一种臭味，对，有一点烧味，鱼臭味。这个没有那个鱼臭味，很新鲜，很 fresh 的吐纳。耶，终于来到了我们的奶茶，也是我的最爱。哎，讲真的啊，我们不懂它是不是珍珠奶茶，我也不啊，因为 label 都是日本字。然后我们看到啊，上面好像有奶茶的那个颜色的液体，然后跟珍珠。没有，我是看到上面写着 milk tea， milk tea 就是奶茶，但是我不懂它是不是珍珠奶茶。这是珍珠，珍珠奶茶软的，这个像 grass jelly 多一点的。不是，它是圆形的吗？圆形就是珍珠啊。我吃过这样的珍珠，它是珍珠来的，比较不一样了。
是没错，它就是珍珠呀。它只是跟我们在马来西亚喝到的普通的那种珍珠比较不一样，因为它比较软，吃起来的口感比较像 jelly。 我觉得你如果拿我们的 standard 来讲可以喝，但是没有到很好喝。对，以一个角度就是在一个便利商店里面就可以买到一个这样子的奶茶，我就觉得还 OK 了，还 OK 了，是啊，就 OK 吧。应该是鸡肉来的 teriyaki sauce， 看起来不错。哇，我觉得这个还好，没有到特别好吃，可能是这几天吃太多肉串，没有，可能是因为我们刚没把它弄热，它冷掉了。那我们来试试这个吧。我刚没有去看这个什么来的，咬下去前才知道了。是哎，中间那个是香肠，然后它外面围着它的是面粉，可是它是甜的。通常炸的食物，尤其是面粉，你会觉得哇很油啊，那这个还好，没有觉得油的感觉。如果给我打分的话，9分。这个如果给我打的话，我打八点。严格来讲，它真的非常好吃，真的是好吃。好了，9分了，9分了。再来到这个烧玉子，第一次看到这厚的打麻糕，很厚哦。是啊，厚到像 cheese 酱啊。我很喜欢吃打麻糕，我也很喜欢吃打麻糕，因为我们很兴奋的看到一个白白白白的。哇！不要浪费，不要浪费。你来。哇，你有试过吃这样厚的打麻糕吗？我们每次吃寿司的时候都是这样薄薄一片，然后配一点饭，然后每次吃的时候都会嫌它不够，好爽。这个东西应该不用解释了，如果硬要挑的话，我觉得可以再少一点甜，再厚一点，没有，再少一点甜，有点点太甜。不过整体来讲我给9分，九分吧。被打麻糕塞了之后你要被我帮塞啊。大部分的人都知道这个什么，这个是螃蟹肉，就是蟹肉，对，蟹肉棒，真的是肉棒，这么大条的肉棒。我研究令这个真的不开玩笑耶，好吃，味道很够，它是自带 juicy 耶，不过还有一点腥味，我觉得那个是螃蟹味。通常我们在马来西亚吃的都是假的，这个应该是真的螃蟹肉。这个跟塔玛哥我推荐大家来日本一定要来 try， 一定要。如果去卡梅曼的话一定要买，你会知道什么叫做被塞满的感觉。再来到我最爱的鱿鱼，因为我是 Stiawan 人嘛，那 Stiawan 靠海，然后我们那边 Stiawan 那边的土产就是鱿鱼，我从小吃鱿鱼吃到大，所以我对鱿鱼特别讲究，特别喜欢，特别爱。它里面是这样子一条一条的，还有点像是很干很扁的酥汁。我觉得口感一样是鱿鱼，一样是爽，一样是棒啊。但是跟马来西亚差别就是吃了一包，讲话口气也不会有太重的鱿鱼味，味道确实比较淡一点，没有我们干崩的酱，没有酱 strong 它的味道。酱 strong 味道，我会给6分，因为我本身没有那么爱鱿鱼，所以给的分会比较低。我给4分，没有令我失望，但是味道没有到我的标准，因为我很喜欢重口味，我是一个很重口味的人。其实我们都是 next。外面这层，我们那边叫印度煎饼，感觉上好像是包着 cheese 跟 ham， 就像加热那种。要哦，加热时间，加热来回，加热一下，还是开别的吧。接下来到温泉蛋，我在台湾的便利商店开箱的时候吃过，台湾的好像是直接把那个蛋泡在那个酱料里面，然后你打开，你马上就是吃那个蛋，就酱油啦。这个是温泉蛋呢，打到酱。哦 shit， 你们是忘记什么？这个温泉蛋跟我想象中不一样，我想象中是它的蛋白是已经稍微凝固成型了的，这个有点像是我们的半生熟蛋，但是我认知错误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口吃的，你就直接吃，你就直接吃。哇，日本的蛋真的很新鲜。我们的这个回来了，我们的 Roti Canai， 大口一点，大口整口。有有有趣有趣。它里面我目前为止我只看到 ham， 有 cheese 吗？有，它是有那个 cheese 的味道。哇，烧了烧了，这个我一点很低分的。它的那个它跟上面看起来很像很 cheesy， 很像很多 cheese。是，我以为它一口咬下去它会爆出来，爆 cheese 出来，它没有，它的 cheese 就是那种从我们吃面包上面的那种 cheese， 唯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刚刚那个是面包，然后这个是印度煎饼。不能，这个不建议，这个不建议。再来到这个，我是有看到人家推荐过，但是自己本身没有喝过。它好像是巧克力牛奶啊，咖啡。那我们还在那边猜什么？这是不是什么巧克力？因为我看到牛乳75%，我就以为是巧克力牛奶。Caramel macchiato。哇，如果你们喝 Starbucks 有喝 Caramel Macchiato 的话，就是那个味道。Caramel Macchiato， 好，这个是
Lawson 买的牛肉可乐饼。通常大家买的那一个应该是在 Family Mart 的那个 ，Family Mart 没有看到，应该是卖完的。是卖完的。嗯，外面应该是有一层面粉，很薄很薄的，肉碎里面是牛肉碎跟 potato， 这个应该是冷的，弄热之后应该会很好吃。对，弄热去弄热，这是我们刚刚已经加热过的，我们现在重新再吃多一次。对。弄热了之后真的比较好吃，整体来讲还是好吃的。打分的话，我应该会打个七分，因为我本身不是太爱嘛。我觉得六分半，我没有觉得到太好吃，就 OK。接下来到 cheese cube， 然后为什么我会选择这个？是因为它是 Meiji 的 ，Meiji 是一个我很喜欢的 chocolate brand， 我本身非常时常在吃它的巧克力。在选 cheese cube 的时候，刚好看到它也有出，所以就是非它不可了，已经跟它有一个感情在。是一块块的，这么大块呢。很美一大片，浓到我怕嘞！我跟你讲，这个可能是我这辈子吃过最浓的起司。果然啊，巧克力重口味，起司很重口味啊。这个写的没有看好 label 的后果。不能不能不能，这个我不打分。终于来到我们的三个甜品，第一个先打开给大家看，这个是我很喜欢，我只要有来日本，我都一定会买来吃的。它是长这个样子的，那平时我在吃的其实是 Lawson 的，比较小个。这个是我在 Family Mart 买的，比较大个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外层是一层巧克力，然后先吃一口，里面爆开来，它里面是 cream。它其实它一样好吃，但是我比较喜欢 Lawson 的，不够喜欢。为什么重啊？奶味很重。对，我明白。是我很爱奶，但是这个情况我会比较喜欢 Lawson 的。Lawson 的它的外层的巧克力会比较有带一点点苦，然后它里面的 cream 会比较淡一点点，所以那个整个搭配刚刚好，很 balance。这个就会有一种它比较偏向那个奶味，你一口咬下去的时候你只吃到那个奶味，很推荐大家吃、这个。还是好吃的，很推荐大家吃这个，你可以去 Lawson 跟 Family 慢慢来试一试。口味比较挑剔一点。然后再下来两个，感觉上来下面是布丁，然后上面类似好像 cheesecake 这样子的东西。最上一层是蛋糕，对，然后中间是一层 cream， 然后中间一层 cream， 薄薄的 cream， 最底我不懂是什么，我觉得是布丁。Oh my god， 期待这个，嗯，哇，这个不是布丁哎，这上面层是什么？哎，这个很好吃，哇，这个好棒哦，它有点像是 ice cream 这样哎。哎，它很好吃，它很好吃，这个好像我可以打九分。它的蛋糕有一点点的卡布奇诺，然后底又是甜的，所以整个搭配起来就很 balance， 很平均，很棒，对，很好吃。This is nice， really nice。最后一个，然后最后一个，它就是巧克力蛋糕。这个有点太苦了，是太苦了，完全颠覆了人家对他的印象。我刚才想吃下去一定是甜到爆，又吃进去，苦的，就大人会爱，小孩子不会喜欢。我是一般大人一般小孩，所以我是一般小孩一般一般。你拿稍微带苦的甜品来讲的话，它其实是 OK 的 ，OK， 它算 OK， 它算 OK 的。因为如果你配一杯很甜的饮料的话，这个搭配其实、就很其实是好的，对。好了，终于吃完今天的晚餐了，有点饱，真是有点饱，有点胀。So， 今天这个就是日本。所以这个就是日本 Family Mart 跟 Lawson 的便利商店开箱，没错。以后如果他们有出什么新品的时候，可能我们再开其他的。不过今天就到此为止。有来日本的朋友可以参考一下看看，这个肯定不是业配，所以放心。不过好不好吃还是见仁见智啊，我们觉得好吃未必你们会觉得好吃，所以大家可以 try 看看。如果有来日本的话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在影片下面点个赞、点分享。想跟你说我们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和 Instagram 上面 follow 我们。但是已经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的，别忘记点击订阅钮。还没有这个小铃铛，在每一次更新你们才不会错过。还没有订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的，也不要忘记点击下面或者这里订我们的 YouTube 频道。各位，还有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OK， 我准备，我们下次见，我们下次见，下次见 ，OK， 我们下次见，我们算了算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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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